哎，大事不妙，是体型庞大的大狗熊。这个块头看起来要比我驯服的大三倍。他对我丢失的诱饵根本不感兴趣，先把战神安放在这儿，咱们进去看看是什么情况。难不成这里有圈套？果然有一个洞穴入口，先爬了他，别让他跑掉。战神冲了上去，咱们给他一矛，然后助他一臂之力，这才是神兽之战。漂亮，搞定了。虽说大狗熊身材庞大，但是利用火攻是不错的选择。不过即便这样，我的剑齿虎战神依旧遍体鳞伤。这里有个洞穴，这个大狗熊究竟在守护着什么呢？咱们得下去看看。洞穴里边有猛兽嘶吼的声音，好像还有一些猛犸象的骨头。咦，是小狗熊，它似乎没有攻击我的意思，但是对我的诱饵也并不感兴趣。哇，这个洞里边还不小呢，好像是之前的野人部落。洞穴里边散落着他们捕获的皮毛。咦，这小家伙跑哪儿去了？快出来快出来，地叔叔给你肉吃。在这边看到了，没办法把他驯服成熊二了，只能把他 KO 掉，然后给我的剑齿虎疗伤了。没有办法，弱肉强食，现在我只能自保。原始社会就是这样，适者生存，不适者终究被淘汰。来吧战神，快疗下伤，吃完肉咱们得赶快的找一找这个洞穴的出口。嗯，乖，真听话。好棒呀！这里好像有一个隐藏洞穴口，把碎石敲开，咱们看看里边有什么东西。哦，果然别有洞天，是一个隐秘的洞穴。这里有一个泉水，我在里边发现了一些阔叶素材。这后面似乎挡着什么东西，把它烧了，看看有什么宝藏。咦，好像是洞穴壁画，是温家人留给我的线索。难不成这壁画上有什么秘密？这画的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虽然是看不懂上面画的什么东西，但是我想这些洞穴壁画肯定是一些线索，先把它记录下来，以后再仔细研究。当务之急，咱们是从这里尽快的逃离出去。经历了今天的这番战斗，也算是为这里之前的温家猎人报仇了吧。战神，别挡路了，走，咱们找出口去。顺着狭窄的洞穴一路前进，我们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小上坡，这里有一处沟毛，可以利用爪钩咱们爬上去。哎，很结实。哎，终于是找到出口了。不错不错，这里应该就是出口。又是一堵隐藏的碎石门，把它敲开，看看能不能逃出去。不错，是阳光，终于逃出来了。哇，重获自由的感觉真好。不过这外面的天马上就要黑了，我得马上返回营地了。终于回来了，又是满载而归的一天。今天探索洞穴，发现了一处神秘的壁画，它为我提供了接下来的任务线索。等到明天，咱们就能继续出发探索雪山了。今天就点燃篝火，在这里简单的过夜吧。完了，伙伴们，我相信明天的探险一定会更加美好。